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大学105级物理系的王哲伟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大学106级物理系的郑宇欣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大学106级物理系的陈毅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大学105级物理系的蔡玉丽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大学106级陈仲斌。好了，进入到我们的话头时间了。我华佗要告诉你们，当物理学碰上医学两个交织在一起所产生出来的科学的结晶。那首先我就先介绍这台低周波治疗器。那低周波治疗器其实就是一台讯号产生器。那简单来说，其实它就是低频率电流的电疗器。那它怎么操作呢？首先这里有两个贴片，把它撕下来，之后贴到我们表皮神经比较多的地方，像是肩膀或者是手臂的地方。那贴上去之后，把上面的开关电源按下去之后，它就开始通入电流到我们人体内。那为什么要通入电流到我们人体内呢？我们人体里面的神经传递讯息，就是靠微小的电流在传递的。所以说，我们人体就是一个很复杂的电场。那它传递讯息可以控制我们一举一动，和那一些人体神经体液，可以帮助我们的血液增加我们的血液循环，然后帮助我们肌肉放松，然后再来就是可以促进我们的新陈代谢。讲了这么多它的优点，那它的缺点是什么呢？由于它是低频率的电流，那它这个低频率的电流，它的范围大概是5到150赫兹中间。那由于是低频率的，我们人体皮肤它的表面阻抗对低频率电流的阻抗较大，所以说低周波治疗器没有办法对我们人体进行深度的治疗，只能进行表皮附近的神经和肌肉的治疗。那怎么办呢？于是就有了中周波治疗器。中周波治疗器也就是中频率的意思。那它的频率大概是1000到5000赫兹，也就是它可以深入我们表皮6到9公分的治疗。那中周波治疗器它的坏处是什么呢？它的治疗效果没有办法比低周波治疗器的效果还要好，因为我们人体比较需要低频率的电流来刺激我们分泌那个神经体液。那科学实验有一个地方很有趣，就是低频率电流它在25到50赫中间，它可以产生一个叫脂肪酶的酵素，可以和我们的脂肪进行分解，进而达到减肥的效果。但是它的强度是需要用中频率电流的强度来达到，于是就有了一个中频调节低频的电流。也就是说，我们既要有中频的强度，又要有低的频率，才能达到减肥的效果。那讲到减肥，就让我们接到体脂计达人吧。我要介绍的是这台体脂计，它可以用来测量身体的体脂率，就是人的身体里面有各种不同的组织，然后不同组织有不同的含水量，就会有不同的阻抗。像肌肉组织呢，含有较多的水分及电解质，它是可以导电的；而脂肪组织则是不可以导电的。然后体脂计是利用生化电阻分析的原理，将通入电流到人体的组织里面，测量人体的阻抗。当阻抗越高呢，体脂率就越高。然后我们在通入电流测量阻抗之后，我们再输入一些像年龄、身高、性别跟测得的体重等参数，来估算我们的体脂率。一般而言，年龄越高呢，体脂率也就会越来越高。然后男生跟女生因为身体构造的不同，跟女生荷尔蒙的关系，所以女生的体脂率会较男生的高。然后电阻值的大小呢，会正比于长度，所以这是我们为什么要输入性别、年龄与身高的原因。然后，因为人体的电阻值、整体的阻抗很容易因为进食跟活动的关系而有所改变，在不同时间测得的体脂率会不太一样，而不同仪器测得的值也会不太一样，所以我们建议是在每天的同一个时段，如起床后跟进食3个小时之后来做测量，要以固定的姿势跟每一台就相同的仪器测量，然后监测每天体脂率的变化，来监测身体的健康状况，来
来做体重的控制与健康的控制。106级新兵振兴报道。这该是量血压，会不会自己量血压呢？报告，不会。不会是吧？没关系，我示范给你看。首先套上这个袖套，预有大约2指可以进去的高度，同时可以戴上听诊器，然后将这个塞进去，之后开始挤压。好，这时候开始挤压这颗压球，然后会看到上面的水珠慢慢上升，上升。这时候听不到你的心跳声，然后再开始慢慢的释放气球的压力，直到听到滴滴声的时候，记录下上面的数字，这些都是你的收缩压。然后再继续释放，直到听不到声音的时候，这时候机下上面的压力就是你的舒张压。那为什么会有声音呢？因为就像水从狭窄的地方流过的时候，会因为压力的不同而形成漩涡，这时候就会产生一个声音啊。那你现在懂我量意思吗？都会量，实际量。手臂放平，放平。有2次指控的位置。报告学长，收缩压140，舒张压92。正常的血压范围，收缩压是100到139，舒张压是89到60。你这样有点过高了哦，学弟你这样有高血压哦。正常的血压范围是100到100，收缩压是100到139，舒张压是60到89。不过没关系啊，就是只要能够均衡的饮食，然后规律的运动，然后你也可以试着培养一些兴趣啊，来放松心情，转移焦点。知道了，谢谢学长。另外，最近有点睡不着啊，看起来精神不太好，身体有哪里不舒服吗？晚上都睡不着啊。睡不着，没关系，推荐你一个好东西——睡眠灯。顾名思义呢，它的主要功用就是在帮助你睡眠。它会在你床上方的天花板上投射一道绕圈移动的柔和光点，让你的眼睛随着光点慢慢移动，目的就是在使你放松心情，并且可以慢慢入睡。因为它会模拟沉闷的运动动作，但是又不会刺激大脑，所以它可以使你放松入睡并保持沉睡。睡眠灯的光通常是偏蓝色或白色的，因为这2种颜色的光呢，让你放松心情效果最好。但是绝不能红色，因为红色会刺激我们的视觉感官，反而会使我们更亢奋。它通常是用在像是红绿灯或是警示标语上来提升人们的警觉，所以用红色反而会造成反效果。那为什么不直接开安眠药就好呢？我之所以会推荐睡眠灯给你，是因为它相较于安眠药，它是用一种比较自然的方法让你入睡，它不会像安眠药一样有副作用，就长期使用可能会使对身体造成影响。而且它的使用上非常方便，就只要按下开关，那开灯旋转。现在市售的睡眠灯甚至还能让你调整亮度，或是变换它的移动模式，让你可以更舒服的入睡。好，谢哦。是什么啊？解释完镜见长，那它有什么功用呢？我就介绍一下，在有红外线有灯波长对人体身体有益，范围大约是4到14微米波长。这段光波跟人体内的水分子相近，并产生共振，促进人体水液循环，使人体自发红外线。环境真的是宝让钙自发在人体自发的红外线留住，刺发为可减少阅读脑铝箔
子可减少岳腹射。哦，那谢谢你的介绍。